在台湾有许多人有冤无处伸，而今天天网小组所要拜访新店张姓的刑案受害人，他们却一反弱势团体的无助，主动积极地与媒体联络协寻，也因此使得他们石沉大海的冤情得以沉冤昭雪。各位观众您好，我是楼兰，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新屋西碇快速道路旁边的一个路段，在我后面这个有个铁皮屋，这个铁皮屋就是轰动一时的张玉露命案的命案现场，也是弃尸的现场。那今天我就为您揭开张玉露命案背后所发生的灵异故事。民国1988年2月20号，新竹发生一件被警方登记为人口失踪的案子。这位失踪的主角是在新竹某酒店担任琴师的张玉露，他在新竹金国路一带失去踪迹。而叫人感到疑惑的是，张玉露失踪后3天内，银行存款被盗领多达30万元。张玉露的姐姐张玉莹为此求助媒体帮忙，其后却发现张玉露的坐车被焚烧丢弃在桃园龙潭。在此时，家属对张玉露的生死早就忧心忡忡，而警方却仍然只把它当作一件普通人口失踪案件处理。因为这些提款的这些照片是在2月20号他提款的时候就已经找到，可是到4月份，这中间2个月警方不让我公布，他说他们要用自己的方法去找，结果到4月底实在是没有消息了，我就去找记者，他先帮我协寻车子，还有人，不过人说真的很难找。对，后来就找到车子，车子是被焚烧，就找到车子，这个车子是在也是在桃园地区，然后我就发现不妙，这时候是4月底。对啊，找到车子而且被烧成这个样子，那肯定是凶多吉少了嘛。对，没有错，可是警方有的警方当然是其实心里已经有数，可是我那时候就请警方要更积极的侦办，那新竹的刑警队他那个队长就跟我说，你不要每次都要上媒体，然后就把它当一个命案来处理。这件警方口中认定的失踪案原本是由新竹地方分局承办，但案情一直呈现焦灼状态，而张玉露的姐姐张玉莹反而更积极，不断提供媒体资料，以自力救济的方式引起大众的注意，甚至寻求台北市议员李欣的协助召开记者会。而生死不明的张玉露似乎在冥冥之中也运用了某些方式呼应了姐姐的做法。就他这个狗哈，他养了这么多只狗，从来都没有出现过奇奇怪怪的现象。有一只他最喜欢的那只狗，就我妹妹失踪大概2个月后，他也不见了，莫名其妙就不见了，不回家不见了。那之前那狗也是闷闷不乐，就是这样。你们有放狗一块出去，他是怎么不见的？我们也是一样放他出去啊，出去楼上。哦，对啊，可是他平常都会回来的，我们顶楼可以放狗，他就不见了。所以你觉得这狗还是蛮有灵性的，可能就是因为很久没看到你妹妹，她可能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但就去找了。我想，警界高层不断注意此案，全案也转交由刑事局重新侦办，而张玉莹更在新竹地区假保协寻。这个举动使得原本已无路的焦灼案情，在冥冥之中得到又一村的破案转机。我决定假报新竹市开始假，新竹县、桃园、台北，如果一直都没有消息，对，然后后来就真的就他就出来。我7月4号礼拜天假的报，7月5号这个人的姐姐就出来了，对，整个案情就破了。被锁定为1号的涉嫌盗领人，他是一般电动玩具的服务生，在刑事局的侦查下，1号盗领人供出，他曾经替一位客人到自动提款机提款。而这位客人就是通气公报上的3号涉嫌盗领人。整个案情在此时可说是急转直下，但是姐姐张玉莹的心情反而变得忐忑不安，妹妹张玉露的生死究竟如何也即将揭晓。录影带有的是戴安全帽啊，有的是我们在故意隐藏那个摄影机的照相的角度，所以掉出来录影带啊，有的没有用，那有的有用的我们都已经换拍出来。警方逮捕了3号盗领人，是少校退伍的李中春。他坦诚与另一位因案被捕的共犯徐谦逊，在强押张玉露上车之后，逼问出提款卡密码，就带到西滨公路新屋路段加以勒毙，并且弃尸在一旁废弃公寮的化粪池内。
说七月五号的凌晨，嗯，从12点开始一直到5点，嗯，就两通电话，嗯，那电话2点、3点、4点，对，你拿起来没有声音，没有呼吸声，嗯，也没有挂断电话的声音，嗯，连续3通，那整个晚上我都睡不好，我就想从来都没有这样过，而且整个心神都不明。后来到了凌晨快6点的时候，刑警就打电话给我说，昨天凌晨抓到歹徒了，歹徒连夜带他们来这边找尸体，嗯，而且警方也确认真的有一具尸体，他6点才通知我。那时候我就在想，一定是我妹妹打电话通知我，警方说他们都没有打，他们不敢吵。以前有没有这种情况？没有，从来没有。张玉露命案虽已侦破，但他似乎还有其他的心愿未了。而据姐姐张玉银说，张玉露在破案之后还去找了一位这一辈子素未谋面，而是张玉露前世的债主杨小姐。在7月7号破案以后，他去找了一位杨小姐。嗯，哎，这个杨小姐本身是吃斋念佛的，对，他就跟杨小姐，她是我妹妹，是跟着鬼府神差押着来，然后手上拿着一个地府的令牌，还有一张戒据。他跟这位杨小姐说，我找你找了好久哦，你上辈子欠我50两，这辈子你只要帮我通知我的家人，请他们赶快帮我超度，要不然我轮回就会变成一只猪，我只要这样子，我就这个账就算扯平了。然后就当场在杨小姐的面前把那张戒据撕掉。后来杨小姐也没有马上通知我们，然后隔了2天我们又去找她，然后杨小姐说她那时候在看电视不想睡觉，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昏昏沉沉的，然后就被电到，我们又来找他，你怎么还没有去呢？对，你只要去找他，我们账一笔勾销，就不会再来找你。嗯，对，他就是跟杨小姐说，要赶快告诉我们要超度，而且要用佛教的方式，嗯，让他跟着佛祖来，到更好的一个世界。所以他就来找你们，然后把事跟你讲。对，那这个杨小姐听说是透过你们这边才跟他们家属联络过的，那当初这个杨小姐打电话来的情况是什么样子？针对杨小姐的前世因果说，天网小组首先访问当初负责与杨小姐联络的台北市议员李欣的助理。这个事情基本上来说是蛮怪力乱神的了。杨小姐她那时候传真一封信过来，告诉我们说她在报上看到我们张一路小姐召开这个记者会的时候，她就当天晚上做了梦，梦到张一路来告诉她，前世欠我5两银子。哎，到底是五两还是50两呢？我记得是5两了。上面肯定还，基本都要还。那你还的方式，还债的方式就是告诉家人我是我儿子。天网小组为了追查杨小姐前世冤债的真实情况，在电话联络失败之后，亲身前往杨小姐留给李欣市议员的地址拜访，但是仍然找不到杨小姐本人。在每次都会想出一些点子去找他，那在想这个点子的时候，都是别人告诉你的，还是你自己想到的？我觉得这些点子有时候是晚上睡觉之前，然后脑袋瓜就会一直想该怎么找，该怎么找，然后入梦以后，整个人就昏昏沉沉的，然后早上醒来，啊，对，就是应该要怎么样，就是常常都是这样的灵感就会来，像那个跑马灯啊、夹报纸啊，哈，这些灵感。都是你睡觉起来突然的灵感，对，就是睡到冥冥之中昏昏沉沉的就有这种想法。嗯，好像有人告诉我，可是我没有看到那个人影像，有人告诉我，就是要去试试跑马灯，那试试家暴、房继承，就是在睡梦中那种昏昏沉沉的时候。一件在警方眼中仅是离家出走的案件，在家属的锲而不舍下，终于水落石出。对于妹妹张玉露的失踪，她的姐姐张玉莹表现得分外冷静，用尽所有想得到的办法自力救济，终于让被人杀害的妹妹沉冤得雪。我觉得像张玉莹冷静的表现，可以说是破案的关键角色。你看看，由这个命案的主角自己来主导一个破案。老师啊，我想请问一下，为什么他要透过第三者去让他姐姐知道这件事情？
他没办法直接去接触，因为以前我觉得我二哥也去世了，然后我二哥去世的时候，我觉得他也常回来找我，我都可以闻得到那个停尸间的味道，但他很怕我爸爸，然后他到三楼就不敢上去，所以我每次闻到呀，我同学还看到说有一天还叫我起床。基本上来说，因为每个人的磁场不同，那因为有些人的磁场比较强，所以就是说有些灵他是能够透过你，就是说，比如说你如果本身磁场比较弱，跟他磁场比较吻合的话，他可以进入到你的梦中，那么从比如借由托梦的方式，那么去提示你，去告诉你一些事情。可是因为他有些家属的本身磁场比较强，他跟他的那个频率没有办法去吻合，所以他没有办法进入到他的梦中，没办法去托梦。这时候他就必须借由外面，那么跟他磁场频率比较接近的人，那么透过他们来做一个沟通。所以说刚刚那个我们可以了解一点啊，一世人欠钱无用，不是就免用啊？嘿，后世人啊，我来找要讨用的，五十两就是五十两，借条清清楚楚，你看看。以后还要免本贷，还要免本贷。他还没加他利息。那我还听你说，就是最近有一个军阀枪决的案子，郭庆和案子，你也曾经这个这样子啊？因为郭庆和啊，在前阵子被枪决以后啊，他的继父呢就回去帮他找灵骨塔，到那个草屯。那他回来的时候，差不多三四天以后了。当时他到他们家楼下一楼的时候，碰到他们家的邻居，因为他们家住三楼嘛。那一楼的邻居就跟他说：“哎，好奇怪哦，今天飞来一只蝴蝶，他怎么会晚上有一只蝴蝶飞进来呢？”那当时他的邻居也比较敏感一点，就说：“哎，这是不是郭庆和回来了？我想试试看。”就对这蝴蝶说：“蝴蝶，如果你是郭庆和的话，那请你停到这个塑胶袋上面。”哎，就那蝴蝶就飞，就真的停在塑胶袋上面。他觉得好奇怪。后来他们就，他们家邻居就说，啊，那蝴蝶，你是不是回来看你的母亲？如果是的话，那你停到就是停到这个太太身上，他会上楼去哈，带你看你母亲。就是蝴蝶果真停到那个太太的身上，而且跟他上了三楼，但是他没有进去，他只是停在他们家门口外面，那蝴蝶就飞下来就停在那边，就停了好长一段时间。他继父就打电话告诉我，好，就来看一看辟邪宝典吧。在农历十五号晚上子时，取三小片杨柳枝的皮，用刀削成薄片，和桃花瓣六片放置于清水中。面对窗外月光，点一根小红蜡烛，一边用清水洗脸，心中一遍默念求赐姻缘。然后将水泼向家里周围的任意植物，等红蜡烛烧完之后，姻缘将会随之而来。